免费尝，免费尝，正宗祖传的梨膏糖，专治咳嗽、咽炎、气管炎、嗓子不舒服。凡是有慢性咽炎、气管炎、嗓子疼、嗓子干、嗓子痒、牙龈肿痛、口腔有异味、嗓子不舒服的，都过来免费尝一块我们正宗祖传的梨膏糖，尝1块，它就能起到效果。特别是慢性咽炎，嗓子里面有痰的，早晨起来刷牙恶心，经常嗓子疼、嗓子干、嗓子痒的，你过来尝1块我们正宗祖传的梨膏糖，我保证你吃1块3分钟见效，3分钟过后，你嗓子里面的痰就化了，舒服了。正宗祖传，纯手工熬制成的。有经常抽烟的、上火的、晕车的、鼻子闷不通畅的、经常嗓子不舒服的，你过来免费尝1块我们正宗祖传的梨膏糖，含上1块就管用，买不买都可以尝尝。感谢吃过、用过的朋友们帮我们做宣传，